夜晚的时刻有点孤单，不怕，有天使陪你数星星。这样的夜晚真的有天使陪伴吗？当然，因为天使正在为你值夜班呢。太好了，这样的夜晚我们称它天使夜未眠。Hello， 亲爱的听众朋友，非常开心和你相会在天使夜未眠的节目当中，我是你的好朋友天天。我们今天在节目一开始呢，听的这首歌曲是新加坡城市丰收教会出版的专辑《高飞》，那么这首歌曲就叫做 I Will High Fly， 我可以高飞。今天呢，天天为你预备的主题单元是空中留言板。生活里面有许多平凡的小事，但是有一些小事呢，也能够给我们一些反思。或许就在这分享的过程里面，我们就获得了一些答案，或是一些力量跟信心。好，今天我为你邀请的特别来宾是 Apple 小苹果，他想要分享的题目是关于负责这件事。负责，不是拿着放大镜和高标准检视别人的信仰，而是想想自己到底知不知道为何所信，所信为何。很多时候，将心比心会比仗义直言来得有果效。不是一昧的指出他人的不是，用我们渺小的眼界和知识践踏和我们不一样人的声音，请听和爱。往往才是赢得人心最好的方式。当然，真理不会改变，或许不是一些主流思潮，可能会被多数人反对，但想站得住脚，就一定要先经过思考，不要别人告诉你什么就相信什么，要灵巧的分辨，并且努力维系好和上帝的关系。别忘了，信仰是自己的，也千万记得祷告是最直接和上帝接触沟通的管道，不要让谎言把你给骗了，用许多的理由和借口，这一切不过是生命不想改变和放手罢了。抓住一点点的自我，一丁点的那个罪疚感和一丝丝的放纵，小心这些无所谓都变成欲罢不能。就像酒的文化，小酌的同义词其实就是放松，似乎有点酒精的场合能让身体处在一个没有压力的状态。饮酒过量对身体有害，这个标语处处可见，但为什么还是有人选择酗酒？就和对人对事一样，过犹不及，事情做得过多比不做还好，对人过分的关心反而成为压力和负担，小酌怡情，酗酒伤身，我想不外乎就是这个道理吧。我爸妈有时睡前也会共饮一杯红酒，不是浪漫，而是懒得洗杯子。一点点的量能让人好睡，同时制造了一点浪漫，实在不错。但在酒的一些场合里，常常它是配角，千万不要让它变成主角，否则很有可能会不欢而散，或是发生一些后悔的事。
女孩们一定要知道自己的酒量，不要因为起哄或一时冲动喝太多。一片空白和失忆是常有的事，不要轻易尝试，以免悔不当初。有风度的男孩会体贴女孩的需要，小酌而不需要豪饮。我期待，我也祷告，想要认识上帝的这些人都能够透过不同的方式，许多不可思议的方式来经历他，认识他。只要有一个想要认识或是想知道的念头，上帝都会采取主动。祝大家有一个好梦哦。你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天天为你制作主持的《天使夜未眠》。今天呢 ，Apple 跟我们谈到了关于负责这件事情。我觉得啊，所谓的负责任，就是能够说到做到，特别是在一些小事情上。有些人能力很卓越，在他的工作上或者是课业的成绩表现上呢，都很优异。可是在家庭生活上面，他可能是一个不太负责任的人。或许当我们在思考我是不是一个负责任的人时，可以先从生活中的小事来思考。往往就是这些看似没有什么利益冲突、利害关系的小事，就考验着我们是不是一个负责的人呢。那说到负责呢，有一个美好的品格呢，往往会跟负责放在一起，我觉得他们就好像是孪生兄弟，也就是忠心。负责任的人，他一定是一个忠心的人。主耶稣曾经说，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，在大事上也忠心，在最小的事上不义，在大事上也不义。所以如果我们在生活中的小事上啊，容易不忠心，没有办法负责任，那就很难呢去承担一个更大的托付了。做忠心的人，做负责任的人，往往会遇到好多的挑战。但求上帝赐给我们智慧，赐给我们能力，赐给我们勇气、信心，使我们可以做一个忠心负责任的人哦。我们下回空中再见，拜拜。祝你的话语是我脚前的